一首东北人都是活雷锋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。老张开车去东北撞了，肇事司机耍流氓跑了，多亏一个东北人送到医院缝五针好了，老张请他吃顿饭，喝了少了他不干，他说俺们那嘎都是东北人，俺们那嘎特产高丽参，俺们那嘎猪肉炖粉条，俺们那嘎都是活雷锋，俺们那嘎没有这种瘾，撞了车哪能不就瘾，俺们那嘎山上有什么，哪个人他不是东北人，废话上酸菜。